Hello， 大家，我是 Gavin。影片一开头，先感谢三月透过超级感谢来抖内赞助我的观众。推更五系 EP14推出的今天，适逢清明连假，上一周影片已经带大家回顾那些洗白及破格的离奇退场，今天就来一点壮烈收的真好的退场经典五系，带大家回顾那些武林的前辈们为和平死而后已，手中紧握的不是自己的生命，而是黎明苍生的明天，挥舞自身极限至最后一刻，回首不悔风。风云，只是如果你想看更完整的内容且没有人干扰的感受，这边也建议你可以从串流平台收看这些精彩片段。另外推更五系影片就是设定给所有不设定立场的观众观看，言语表达也会用通俗易懂的方式让观众知道，如果不符合你的期待，也欢迎你制作属于你自己的推更五系特辑哦。今天的第一位《刀戟戡魔录二》，只用九集就让所有观众惊艳的云飘渺令无双，他与后面三位不同，他的入世与离世都只为一个倾心的道者平山炼峨眉。作为一名修道的先天人，淡漠并非无情，成就他的反而是那份守护之情，才凸显他的真。他诚恳地对待所有身边的人，明白在旁边的人的心意，也用不伤人的方式回绝心意。龙一兄。最怕活在世人一堆废墟中，心动总是不来由。一情动，就在意这个凶手；一行凶就行。这条道路上，拥有一笔记是不变的坎坷。你不管已成为并无相的朋友。官意，三为平，本为土，不由红尘尽偷偷。并无相，多谢你将我及时引来定脉。就在谭无欲带来炼峨眉死讯时，令无双终于再现武林，一开黑河现明月，是要为炼峨眉一讨不平之冤。一魂平山不相逢，人间天上两气味。一河雕龙红明不，不见无比应不归。我真是人，永远只为一人之臣。如今你风起小人之秋，无相将为你复仇之时，结果再现冰火风，无相细说孤立分。为查炼峨眉之死真相，令无双针对一流行恶者将其擒捉，引来北辰元皇布局对付，其不凡实力更留下经典中二名言：有告诉撒娇不灵怪地。并无相同牛之境，三交多名，初高秋，红魂激动，地地三分，一家和魂飘逸，天地兵，天地归金，李氏再会，将士将军能力。四周该修破镜开灭，无魂起剑，归金落秀，混沌天地啊！杀人！今日一段天水实力，如今竟被一剑击中，令我林无双为自己天地之愤怒。随着真相越来越明，令无双问罪不见天日罪恶坑，面对心机深沉的狂龙一声笑，令无双首开明月，再现古云之招。无相从容，尽力红魂拥动，攻杀回阳，驾驶不跟天日。如魂飘渺，红流怒吼。
是这种，不是当你这种，欲怎食都变困顿。弘扬白袍多闻正义之中，殊不知江西是。我靠！死路也来和我一个晋级棒，无魂无相，无相任意空，明月任意空，弘扬的红烧，林少多红。哦而此战也在令无双从自身最强之招古云之极便是古云无双大败狂龙，但人因心乱顾虑到狂龙一声笑，毕竟还是练峨眉胞弟，令无双为彻底铲除狂龙，使此战不了了之。而命定的第三战，狂龙主动约战与黄沙平一战。玉骨在平令我轰，你说死修竟不归？西夏亭剑锋云，九星道中第六，本海无相顾不着，只求保护青山，弃剑锋雄浑修，弃问天下谁为公？唯我五师不明空，一桥还东江河宫，弘扬出关堪称王，天都归尽。阳生有魂无尽，也欢迎并会的，哈哈哈哈，我也应会的。锐感基因的加持使狂龙感官提升，应招之间更加流畅，并使令无双运出为令峨眉所创的掌剑合一之势，阳生方为平，魂为土，魂流平中，将将合璧，无相则失，魂流平中，宛如天中流星，贯穿光荣斗气，直破黑兵光荣之心，进破红丸西周。令无双终究再拜狂龙一声笑，但狂龙故技重施的囚牢使心软的令无双竟再次选择饶恕狂龙，迎来令无双此生三劫最后一劫，应验六贤之首预言，猝不及防的连环三式，令无双黄沙含恨：令无双，把赛也当骗戏情节念头耶，哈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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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哈，穷兵不乱。君秀，尊公，以言相尽。丁无相啊！而令无双选择在最后仍旧原谅狂龙，除了心软，更因为那人是练峨眉唯一的牵连，更甚者两人都因为无法横越的原因无法与练峨眉共伴一生，黄沙平戏虐的是令无双的柔情，更是无法为功利铲除邪恶的愤恨，临终前的托付是明月本该与白虹成对，也是令无双无法圆满的遗恨。在2007年，霹雳皇朝之杂言史推出的时候，有一位超经典角色位居地狱岛二岛主，最剑问天谴。在地狱岛这个不优良的职场环境里，问天谴可是最勤勤恳恳的岛主，择善劝导，择恶歼灭，除了某个天圣光之外，可以说是最有先天感的岛主。在经历完地狱岛的糟心兄弟后，问天谴终于换上最帅的一尊偶，也迎来最帅的成名一战，人生不可逾越，剑身无以剑月，天罚是生死线的不可攀越。目击心情，你是干什么？目击心情，不能动用资金，打击的卡波不齐不欢，同样惊叫，攻势不停，突然迎文天剑，红丸杀出，你的文胸，你天破四十，祝他平息盖世。心胸平息定乎，
孙天庆不冲不停进兵，不用雷军竟不灵寸进。秦淮天风七彩也，五虎同东同乾坤。本心本力的一击，正是修车天天这么好。永远会是你的故乡，回去吧。一下战胜，将功再起，毫不留情。今下对手尽力。这战简直把温天潜的实力推到最高，把龙哉等东瀛武将打得落花流水。要不是与二岛主实力伯仲之间的荆棘鬼焰支援，我想龙哉早就失手完全退回东瀛了。而作为当时正道方最能信赖的先天，过冈却显一折，与东瀛中将荆棘鬼焰一战，佩剑天罚被击出枪孔，虽在刃剑谁巧手下修护，刃剑谁也道破剑身上出现死纹，但温天潜的判罪之路却毫无止步。苦灭通境侠盗天官折三军带伤失速，苏完真即将回归苦境，荧光朱武未抢天书，联军环伺，折三力竭，白莲回归，迎来的只有毫无喘息的魔界杀机。银红之物亲自雄兵，九雄银侠一国顶天之威，苏完真团形英雄，不由千秋，反兵夺命。好。危急之时，防水晶心要幻化，大招加三军全出，殷红逐步进攻，神笔发将红熊当中心机，做环金及西阳火不心虚空。勇气将。皇军对杀素环金，东宫救援，白莲受创，逆光走来的是一身逆于阴谋的先天剑影，生死关键之刻，判生断死之剑，再化生死不可跨越界限。天无私，我不收钱，谁将温馨？天天破事，无毒，谁将今日要白天执行？先吸收，以心难过。既跟文天天谁敢吃？将铁还烧天天，以红书记，我让我先吸收，魂魂悠悠交红兵。好，我东东东天坤。生死线前天罚出，无视急招加身，温天剑剑招连环，招名字蝶，剑招连环，最剑孤身挡关。大部分布袋戏的武戏都是各种平 A 衔接招式，但这里温天剑没有再给你平 A 平 C D E， 技能完全当不要钱的再放，急招对轰，内力鲜血伤势，因剧痛滴流的汗，柔和之血滴落土壤，甚至没有向后卸力的脚步。既然生死线无以拓宽，那至少绝不能退。此刻能阻止温天潜的只有寿命，半丝未退的强者迎来王者赞赏的清真，早已驻地的剑此刻死纹大量，如同半丝未却的剑眸，与决心一同耀眼，那地气万天灵经脉不可承受之气，那就自爆经脉以应。本来你剑呼的兵就处接受敌灵之气，身体依我东归一军，老兄出兵不想过还头。温天剑最后一招，剑通九霄宇外，昂立一座不世剑碑，可说最剑一生无悔。当尘埃落幕，温天剑依旧未动。穿过脚心的剑，是剑心不允傲骨倒落的执着。最剑天堑，沈醉亭上，以战而终。定力，犹如坚定的靠步。永远也未再移动。无红，无言的意思，不该伤困。
霹雳神州二十期登场一位先天高人斗影凤凰鸣，在那个还没有云海仙门的时代，比云海仙门的大家还像在修仙的绝代高人，与卧佛一整年并列灭轮双魄，见开俗世之道，掌管天下将倾。自入世后，先后与卧佛、六书一合作，斩杀未来之宰，对上太学主，随灭尽遭遇血染。不对，不是这个血染啊。凤凰鸣赶回灭轮，却见过往清修乐土，如今血染荒芜，丝线网罗交织，血茧之内竟是不出熟悉身影。九天阴气锁，八卦罗梦吊，回幻一个本。霞龙降无祥，哎，这个不对吧？这个应该是隔壁棚的吧？本该疗伤的羽人飞进，邪话夹杀而来。当时看到这边，再联想到这是羽人跟大家的最后一面，不得不说，编剧对羽人真的很好。退场前还有一套新衣服，虽然只是白的换黑的，但是就是有诚意。这就救命恩情，一在妖魂之中，阴霄魂神。哦，既然乌云身形听从本宫，如影即出，速进。剥落的邪胎渗出足以侵蚀希望的恐惧气息，诞生灭轮灭亡序曲，佛业双生，悍然降世，心之不敌，心之强悍，凤凰鸣毫无退却，只因身后守护的是灭轮大帝。你知道，就是被恁救活。无名的老哥，你我记住。哦，灭轮最后一支稻草，为求抢走这片天地，要破灭境最后消魂，我害要三千。毫无避讳的坦诚，未来之宰复活之音是天之极夜的绝对自信。面对再造未来之宰的邪灵至顶，倒影气上凌霄，仙人决心只换凤血洒落。凤凰鸣毫无退意，天书开卷，卷中画剑，仙人再取画中剑，仙人提剑斩邪泪，只因身后守护的是一生所过的俗世之道。啊如今的你，一定是兄弟们共难吗？好，一声定喝，凤凰鸣怒发冲冠，气涛英勇，正如神人披肩血雨翻，神速天地开战东山河。此时独问天来。再战一过血魂之力，形成正邪并存之气，会明东妖相威。曾有观众怀疑，为什么凤凰鸣不逃跑？为什么凤凰鸣不去搬救兵？为什么凤凰鸣不留着有用之躯？但在那个当下，我相信倒影心中没有那么多为什么。即便凤凰不得涅槃，能换灭轮重归往日，凤血便不算白流。古有吕祖借剑，玄帝持剑镇魔妖，今有天眷会剑，倒影提剑斩妖邪。曾经不与武上见到的白雪纷飞，如今开辟俗世之道的凤舞纷飞。此战凤凰钟鸣，可想四境九州。一声惊天动地，相接一兵。啊！最后一战，凤凰鸣从未背身而逃。即便以现在的上帝视角来看，凤凰鸣这个超先天，即便打不过佛业双生这个苍秋两党的魔王，但也不是完全走不掉。但他依旧坚守。就像有人会说，天师极夜刚出来就被凤凰鸣打到吐血，算破格。但是我觉得这应该算是帮凤凰鸣留下一丝颜面，因为我们都知道凤凰鸣就是这么强。而且凤凰鸣被天师极夜无伤击杀，难道就不会有人说倒影被用来拉踩心脚吗？总而言之，如同旁白所说，灭轮最后一根支柱，倒影当之无愧。心怀天公棍，阳中七秀乾坤，万看万象阴雾，
讲实，我会红魂好。最有一力，上出最有灵柩之人，独问虎丘关者，龙前西顶，一心护己，善如天音，犹如灵人之魄，独惊天，绝代高人的朋友，无其面强，无其力量。轻飘半色清风，金杯啊！如梦，吹色当空。昨日的风波，永失低调之风。一心修习之路，一时贪生怕死，一心日强的风波，成为这个武林人修大器。既好感情，兵刃的苦心，有度疑问。今天最后一个壮烈便当是先前早就录好煎好的一段，也就是我们的金光真男人之一摩诃尊泛海惊鸿的最后一战。泛海惊鸿位列天门三尊，对贯彻信仰毫无偏倚，却又在一刻不停的质疑信仰，看似矛盾，却也让摩诃尊更加坚守本心，另一步禅空坚持度化景烟霞，替天门惹来非议。摩诃尊不理解菩提尊不谅解景烟霞，当一步禅空作化金身，摩诃尊问诸白蛟，不属于对魔刃之的反应，直到见了挚友金身那刻，泛海惊鸿方见到了他不曾见过的一步禅空。一再化罪金身之前，可随什么？一岁时爱是我第一次见面之前，我便爱你，难以相信。是啊，直到最后，我终于明白，是苦不合兄弟的话，要一滴三滴的眼泪，就是伊的爱。有条代事，我也陪你入轮回。届时，我将化身出家众，到底。泛海惊鸿理解了一步禅空，谅解了景烟霞。天门，这是佛与魔共同的执着。泛海惊鸿与景烟霞逐渐并肩的脚步，即便割袍，即便牺牲自我，也要诛杀不配为人的恶僧，夺回天门。天门将军。依顺金光尊法旨，退回天门，归下。无论是归期，现在休想以来昂首起风。人不相人，魔不相魔，情不相情，花圃因故，唯有葬。天修行动的魔，不管再开四开，变换对处即为退定，目标即在修。一魔，岂不丢脸？出席却是平根，挥出满梁剑躲。虽然尽力压制真心，却已是昆虫古脉，极尽用消磨精准的金属。魔凶佛，金金魔，引渡世间，魔心人。我心魔，昂修，我敢啊！
是我，扫动四面八方，一面下虎名啸，晴空震流。明主，但莫乱烧停。帝门又起佛劫，为夺佛国王谷紫金钵，以及能抗衡无我梵音的颠倒梦想，帝门圣战开拔，天雾无佐熟悉的顶峰强者迅速攻占天门，不能不愿泛海惊鸿力获此生佛功，撑持城中木谷，抗衡帝门梵音。中音回响，古音震荡，佛祭间的抗衡是信仰间的差异，是再坚定的信仰也不敌实力所限，城中爆碎，无力回天。南无阿弥陀佛，南无阿弥陀佛，南无阿弥陀佛。何下参见的了，比我所想的更大。别人会从金面下再次动关。一发挥手，佛祖反应，此属我的伎俩，就是为何眼前青筋一震。银月下，雄武。三音冲击之下，神情出现裂痕，天之下撼天惊爆。这是真正的净土，真正的未来，记忆是痛苦的根源。不，蒙丘。尚未痊愈的躯体，源源不绝流失于护持木骨的功力，又怎能阻碍护身决心？从未停下质疑与信仰的尊者，是最不能接受洗脑与控制的高僧。邪影焚经，经文铺就火光炽盛，盛开五趣修罗之招。天文濒临失守，环太英雄心凉八零，全力四步紫金波。被帝门控制，不再清醒，就是极处，出生何用？哈！回躲。天修罗，您真丢了。一条在线，景象，我来问明讯了。地秀空气，不，我准备红旗，刷对面红旗。吴和尊曾不谅解的魔，如今是泛海惊鸿最信赖的战友，正因信赖方能全无挂碍，战友技能再战怎能屈就于此。这里是吴和尊泛海惊鸿最后的晚课，三尊仿人同行，不，三尊从来同行，血流多快，鼓声就有多急，仿佛心跳震耳欲聋，这是不愿屈服的尊者震折天地的心音。天就
听行灵好啊，幕后魔术再出中招，引动天文呼吸，环海英雄必上极端，竟输无故加速防御，用这份力量走啊！环海英雄。哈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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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哈一拳为众生，一生执着，自我狗血滚烫，怎能屈就洗脑？热血冰凉，吴和尊、泛海惊鸿、泰然自封，战死更胜作画，石像更胜金身。下一页经文，下一段人生，三尊共行，共送吴和。万里点度芒兄，有情的盘，三世。祖训，摩诃尊这场最终武戏彻底贯彻了摩诃尊对信仰的坚定，而对景烟霞的信任也代表他执意后的体悟与深信，他将用自己的信仰与热血奉行一生。如果以后出一个真男人特辑，再来好好聊这个角色，摩诃尊一路好走。而今天回顾完这些武戏，还有哪些壮烈战役、壮烈退场必须入榜？也欢迎留言跟我们说，下一次的退坑武戏适逢素还真36周年，我们就带大家回顾那些退坑武戏没有做的素还真的经典战役。至于有哪些必须入榜的战役，也欢迎大家先参考之前的退坑武戏，再来一起分享提案给我们知道哦。而影片的最后，也感谢这些加入会员的牛头大军。如果你也想一起支持我的频道的话，现在也可以透过资讯栏的网址加入会员哦。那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喽，我是 Kevin， 大家拜拜。关闭影片前，这些影片你都看了吗？另外跟大家提醒，我们的 Podcast 已经挪到听你在那边盖的频道喽。未来所有关于布袋戏闲聊的 Podcast 都会在这个频道里面呈现哦。我们会在每周日固定晚上8点更新，不定期会开启首播与直播，欢迎观众朋友一起上线聊天，一起把我们所有的频道订阅起来。如果想抖内一起赞助我们的朋友，一样欢迎透过超级感谢我是盖文的频道哦。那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喽，我是 Kevin， 大家拜拜。